哎呀，哎，王爷，哎呀，王爷不必伺候王爷啦！哎，王爷，我来了。哎呀，你非得让他睡这儿吗？啊，你听听，他倒是一沾枕头就着。就是啊，奴才过去看看。您睡吧，我去啊，您睡。您醒醒！哎呦，醒醒啊！哎你，哎呦，您瞅瞅，哎，王爷都没法睡觉了。哎，当家的，醒醒！怎么了？天亮了，该起床了。哎呀，你呀，连吃带喝，吼声没完，你还让人家睡不睡了？嘿，我又当怎么了呢？好了，别再打了啊！听见了没？放心，我怎么能在一个地方摔2次跟头呢？啊，你们快回去吧！啊，回去吧！睡吧啊！赶走吧。这，你这不争气的东西，你还有完没完了？我也没干嘛呀，那我干上还不行吗？大总管，咱们呐，还是回屋候着去吧。走吧。灰姑娘，您先回去歇着去吧。等会儿啊，我想着把枫叶弄我屋去。先走吧。您先走吧。起来！哎呀，别吵吵了，拿着被子走，上我屋去。您别摔着，怎么回事儿？还不是我们那口子天生的贱骨头。哎呦，王爷，您起来了。怎么回事？走去看看。怪奴才交代不周啊！枫叶！哎呦，大总管！哎呦，我的祖宗哎！这主子们还都没起呢，大伙儿都没醒。哎，您再说您这身打扮，您怎么能在这劈柴呀？哎呀，谁老记着这事儿啊？这是。您别忘了，您是干什么的？我剃头的，剃头的。我以前是剃头，现在呢？垫背的。还不是没到时候呢吗？哎呦，哎呦，老爷子小心啊！我以后不干还不行吗？你呀！哎，真是。
看哦，您别再干这个了，赶紧把衣裳穿起来。啊，好，好，好。哎，嘿嘿，干什么发这么大？哎，这东东的，谁在干什么呢？甭问，又是他，光着个大膀子在那儿劈柴呢。这个剃头的能行吗？额娘，咱别偷鸡不成反蚀把米。昨儿可吵得我半宿没睡着。哎，载风，原来说好的就别轻易变。再说了，没这个人替咱担着点儿，我还真不放心。咱们不就是图他那点长相吗？说实在的，这也是天助神宝。真想找，都没处找跟你这么像的。额娘，我是怕他光有个外表，万一露了马脚，那就糟了。大总管和满七姑正在合计着怎么让他懂得王府的规矩。再说了，新媳妇过门还得生饭些日子呢，别动不动的就嫌弃人家。他娘的，跟我较劲是不是啊？干什么你？你想把我这几个手指头震散了怎么着？是又怎么着？该，我问你，咱俩到这儿干什么来了？给王爷护驾啊！护个屁！你看看，瞧你这德行！我怎么了？你说你怎么了？你这次来是给王爷当替身的，你不好好想想，怎么才能让洋人相信你这个替身？嘿，你每天昏吃闷睡的，你大清早跑到这儿，光着膀子劈什么柴火呀你？你当是你来扛长活的，还是相媳妇儿讨老丈人喜欢来了啊？你说呀？你看看，你干活也干出不是来了。找干活的能顾你这样的吗？穿上龙袍你也不像太子，太不给我做脸了。哎，那倒是，要找干活的，雇你都比雇在我身上花银子上算。我可告诉你啊，该怎么着你自个儿寻思着。你再这么不给我做脸，我可不陪你丢人现眼。哎呦，哼！你这个臭嘎巴的！穿龙袍不像太子，没那宗事儿。哼，没吃过猪肉，还没看见过猪跑啊！嘿，摆谱谁不会呀？啊，哐得得对，哐得得得，哐得得得，哐得得得，哐得哐得哐，抬枪枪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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得得得枪。唱，抬抬，唱！来人！奴婢伺候王爷。更衣。是。
晴儿也来伺候王爷。好像这话不该我说啊！走，王爷，您来擦擦汗吧。王爷，我也给您擦擦汗。谢谢。擦擦汗来。哎呦，你们别抢着来呀！哎呦，我痒痒肉了！哎呦，王爷，住手！二位，还是王爷自己来吧。王爷别客气，王爷来，还是我来。不是客气，是痒痒的我难受。奴婢愿意伺候王爷，奴婢伺候王爷。哎呀，王爷来，哎呀，王爷不用奴婢伺候王爷啦！快点，王爷。哎呦，不用了，王爷要穿衣服。王爷，您出汗了，换回衣服。哎，是王爷，不换，不怕。我这人呢，就是爱出汗，吃饭就出汗，所以才落个吃饭出汗一辈子来干。王爷。哎呦，王爷，拜见王爷。免礼。我的风爷爷，您快起来，您过来。哎呀，咱们啊，不是都说好了吗？一切免礼。来，弄那帽子。您现在干什么事儿啊，都得有个王爷的模样啊！我知道，可是我绷不住劲儿啊！哎呦，我说张文志，你可哎呦，奴才在。在这待着不是活受罪吗？给王爷请安。不敢啊！您是风爷，您出去啊？您吃早饭了？是啊，您该吃早饭了。不是说好了都叫王爷吗？说吃饭不叫吃饭，叫用膳吗？奴才该死，奴才该死。那倒不至于，你们也没那么大的罪过。开门去。这